想知道当红的话题用英文怎么说吗？跟着 News ABC 听时事学英文 ，Come on everyone！欢迎收听今天的 News ABC， 我是来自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的玉峰，我是丽轩，我是外语教学系的嘉欣。台湾竟然也会有原生的野生茶树，第一个台湾本土原生高山茶农委会茶叶经改良厂，在经历19年的努力后，把沉睡千年的台湾原生茶树品种给复育成功咯。茶树属于冰河时期遗留下来的植物，适合做成高级的红茶与绿茶。因为经历几十万年环境变化的考验，比起其他茶叶具有更强的抗虫抗寒的特性。而农委会终于将台湾原生茶树种复育成功，目前，研究人员正在进一步探索台茶24号对人体的有益成分，希望可以在2年之内完成，为台湾茶增添生力军。那接下来我们就借由这篇新闻学一些英文单字吧。首先是台湾原生的野生茶树，茶树的英文是 tea tree， tea tree， tea tree， tea tree。 这个单字可以来造一个例句， the slopes of the hills were planted with tea trees。 这句话的中文意思是山坡上种植了茶树， the slopesof the hills were planted with tea trees。 接下来是原生茶树是冰河时期遗留下来的植物，冰河时期的英文是 ice age， ice age， ice age， ice age。 That species disappeared in the ice age， 那个物种在冰河时期就绝迹了。 That species disappeared in the ice age。最后一个单字是农委会将台湾茶复育，复育的英文是 recover， recover， R-E-C-O-V-E-R， recover， recover。 只有这个单字我们可以造一个例句， We have to recover endangered species。 这句话的中文是我们必须复育濒临绝种的物种， We have to recover endangered species。 以上的英文单字你们都学会了吗？让我们恭喜农委会将近20年的努力，终于把台湾原生茶树给复育成功喽！我们下次见，拜拜。本单元由高雄广播电台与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文藻网络电台合作直播，谢谢收听。